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人气戏玩进击的巨人的，然后这一次呢，也是要做我们的调查任务，现在就是这边接任务。第三个的泰登，什么？我没有读完，死神任务来了。我在车里面，好吧，一开始杀下就有难了，我们去救杀下先。恭喜！一开始是拿来开刀，杀下阿龙。天哪，奖励刚不拿了。我怕等一下现在摊摊收收交交，那些奖励拿到完，然后光我时间不够，还是我的兵器坏掉，打掉就直接加入我了吗？他要讨伐那个大巨人，我已经把他讨伐掉了。好吧，现在才完成加入，爬那么高干嘛？就是吧，等一下交头，也可以啊，连探头，然后这个没有砍到，有故事了，弄一辆车，没有速度的砍到，好吧。就接下来就去那个，哎，这个叫什么北荒的名字那个，不管他先去救他。有一只在这边 ，Hello， 要捉谁？偷袭！他果然是完全没发现我，我就偷袭他。这只在哪里哦？哦，他吃掉我的队友了。哎呀，这好吃！不管他先，关键是下面。这边两次灭掉他们，顺便经过的连砍，连砍，搞定。连砍好用就这样，有时候不用太瞄太准了，你只要能打个得到他就可以了，好吧？别耗着吗？那个，我认识你，我到了，我来救你了。另外一只小只，搞定，两只了不？哦，又有，瑞娜是吗？大炮准备，又爬高高干嘛？特地跑上来咬我们的，受死吧，受死吧！哦，我弟弟要完蛋了，飞到那边去先把他们解决掉，然后就换弟弟，没有弟弟了，连砍先，第三只。第四刀，最后一刀呀！然后我就要换弟弟。你看他那个巨人，在那边傻掉去整个。嗨，你少一只手一只脚，你还好吗？旋转，帅气收尾，搞定，你的任务也完成了。做什么吗？你加入我了。呀，灭掉他。另外一只顺便，对，刚刚好。Hello， 恭喜，恭喜完毕。然后他们这个建筑物里面，他们站得够闪的那句，要找巨人也没有那容易这样。嗨，你躲在这建筑后面干嘛？是偷看女孩子冲凉吗？等一下。我解开你，我解开多个你的手，他就不敢你来走。哎，我看到你抓谁？等一下，啊，打完队友吃掉是不是？我点过去，卡着了。上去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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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用跑着上。什么打击？那个在水上面甩，把你灭掉。然后我的气体呢，我去找补给，拿两罐气体，然后就可以去那个对面打那个黑色的。さすが、戦い慣れてるな。这边一个，两把刀过了，然后换掉那把刀，然后这边再拿着一个。你在哪里？在这边。谢谢了，然后就是在去对面接，是谁啊？这个啊啊 ，Hello， 哥、啊，切掉你的手先，你的腿连砍三刀，脖子一刀两刀，哇，飞都高，然后我先转，收工，搞的紧急的搞定了之后，就是回中间，继续把那些小巨人灭掉。小巨人在哪里？这个自己站到屋顶那边，跑上去刚好跟他拿。
下来，不见了的。哦，你在这边，不要爬这么高了，我按不到他。哦，爬不到了。他们支援的人啊，都扔站了。好的，谢谢你们支援，我帮你们砍巨人。恭喜，光明正大，恭喜。好的，站得太闪了。这边有一只也可以偷袭的，啊，没发现到我。可是我的那个气体又没有了，我刚好被刚好救到我的队友那个，来那被捉去换气体先。我要大扫除了，快点过来！嗨，连炮机新种，帮你大扫除。帮他从梁上去。啊，结果什么都没断到，随便，我自己来。现在是无限气体状态，无限气体快点上去！喷气啊，喷气啊，拼命喷啊！哎，那个在面壁，二十四千分行啊！这边有两次，先灭掉一只先，另外一只在哪里？没看到他哦。那里好，像小子躲在建筑物后面，没看到他。好的，这边刚好一个气体可以拿。抱歉了，你安息吧，我帮你报仇。这边资源包那边有一只，跟他打着。资源包你也会打架吗？还是他是被打着？小小子。偷袭成功！好，还要倒地了，也是这种值，受死吧！丢起一只跑你，这么小只谁跑你？又跌下来，看，19500，好的，跌下来剩下面的几只。大门，嗨，有跑顶吗？小九接着偷袭，成功！接下来剩这边两次，哎，等一下，残 boss 三次，把你灭掉先。去河对面。又是小子，哦，幸好来这边救到一个人，武器低一下。好的，可以回去打那个 boss。这个 boss 是什么？嗨，你发现我了吗？看他这个鸟样，不欺负他不行。那个引他来踏陷阱吧，能不能？我爽在这边，过来吧。没有追我的，小心他。我在那边哦，陷阱在这边。都来了来了。打陷阱，快点卡，快点。过两步路，跳过来。哦，终于成功了。踩到大便是吗？好的，他的那个腿的那个奖励也应该拿 boss 级别搞定，然后波斯连砍收工。整身都肮脏了，有洁癖的人都要整得肮脏。言も文句は言えねえだ。Combat Victory， 终于成功了。这个也是从本东来的。S 评价，
拿到气线360素材 SD 雷达堆，月光 BL Quest 哦。好，这次就玩到这边为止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